发生哦，就像董哥讲的，如果说我们的工程师在那边被当作二等公民哦，然后差别对待，应该要抗议啊哦。到目前为止，我看到台积电真的没有人，没有新闻稿，没有什么说明说这是假的，这假新闻，逻辑宽歹机没有哦。那我们希望这个未来可以有一个公平的对待。另外，我们来看看这个世界上还发生了什么事情呢？泽伦斯基。前两天跑去美国访问了，你看到他演讲啊，他到国会访问，然后也跟拜登总统握手了。看起来在美国的媒体界也把泽伦斯基放在一个很高的位置，甚至呢有人认为是捧高高。可是问题来了，到底要干嘛呢？我们看到哦，包括拜登怎么说呢？拜登说泽伦斯基根本就是丘吉尔在世哦，就是他的这个非常厉害哦，那这个才干过人，可以领导。这个乌克兰度过最艰难的时间点，这个我没有意见啦，只是说为什么要把他捧这么高，你知道政治背后是有谋略有计算的，然后又给乌克兰爱国者飞弹，到底拜登到底美国在想什么呢？我们看到 Bloomberg 说这是拜登指这个援乌先进武器恐怕会导致北欧欧盟分裂因为他一直不断的把先进武器援驻乌克兰，有可能会让欧洲北约进一步再继续分裂。另外呢，也可以看到包括西方援助乌克兰武器，他们有分歧，因为大家知道西方世界、欧盟、欧洲国家，其实他们内部现在有很多不一样的意见了那的的确确现在已经台面化了吗？美国内部自己也有压力呀美国现在有很多的国家国民其实他们并没有这么的认为一定要完完全全援助乌克兰，因为他们认为这个战争会打到猴年马月那另外呢，所谓的中战方案又是什么呢？我们现在看不出来，因为泽伦斯基说他有寄出一个中战方案、和平方案，他有告诉拜登，可是这个内容是什么？有没有可能其中两种方案是涉及要让乌克兰的国土变少，基本上就是割让给俄罗斯，有可能是这样子吗？割地赔款吗？那这样子他就是历史的罪人了。另外我们可以看到呢，克里姆林宫他看到这一切，难道他不生气吗？有没有可能普京又再一次被激怒了？不要忘了，北溪这个管线被炸，还没有抓到凶手，现在又有一个管线出大事了。另外一个输往欧洲的天然线管线、天然气管线一样又爆了这个是这个乌克兰境内管线的一部分，所以非常的敏感。这场战争到底会进行到什么时间点？百姓什么时候可以不用受苦？等一下回来告诉你。包括最近有一件事情发生了，大家都说这是美国的这个后头有在支撑吗？这是俄国死亡商人被释放，他是一名囚犯是911之后血腥的这个遭到联合国直接点名制裁的一个人，可是现在被放了那他们就说这个恐怕有没有可能美国在后头有一些角色呢？而另外在欧洲一样欧美不同调，法国总统马克宏呼吁欧洲减少对美国的安全依赖，这很重要要减少美国的安全依赖，他们要走自己的路了吗？而此刻在法国、在英国、在欧洲有很多的罢工、很多的通膨，所以人民的这个生活过得不是非常的好。与此同时，我们听到了宾士也要把他的厂在泰国设立一个新厂，要造电动车，目标是追赶特斯拉跟比亚迪。而比亚迪有一款最新的、最高级的车叫仰望。百万级的越野车预告公布也跟宾士的 G-Class 要对上了，这是一个贸易战。首先，我觉得拜登把这个泽连斯基吹捧到这么高，真的是不应该了。各位想想，战争是在2月20号发生，可是，在1月的时候，那时候泽连斯基他在乌克兰，他从当选3年前当选的时候，他的当选率选票是73%的。可是到了今年的1月的时候，他的民调支持度只剩下多少？30%的人同意他连任，60%多的人是反对他连任。第二个说，你第二次投票100票
要不要把票给他，就23%的人说我愿意把票给他，那也就是说60%以上的人到70%都不愿意再支持他。为什么？贪污腐败，政府无效能，他自己本身在克里米亚半岛自豪宅，那时候很多人都在指控他有贪赌的问题。好，这样的一个，然后再加上纳粹营，就是亚速营，亚速营那时候欧美的主流媒体还去做专题报道，这个都是有证据的嘛，你现在撕毁了也没有用，都有证据指控他在搞种族歧视，在搞这个新纳粹，然后去俄罗斯化等等这些动作，然后他民调支持度低。好，这个时候跟北约勾在一起了，跟北约勾在一起其实就是跟美国勾在一起了，才引爆这个战争。引爆这个战争以后，美国把他捧成一个英雄，不对的。更何况他把他比喻成为丘吉尔更不对。为什么？俄罗斯没有要并吞整个乌克兰呢，所以他没有必要投降嘛，也不会有投降。现在大家要的是止战，嗯哼，如何止战，这才是一个问题。好，那拜登讲的话也不负责任，他说因为北约有些国家会反对，所以呢我不能够给他很先进的武器。我说你胡说八道，你那么在乎北约，我才不相信。为什么？美国如果真的那么在乎北约，2003年的时候，北约的两个最大的国家之一，一个是德国，一个法国，反对你攻打伊拉克，结果你有甩这个北约吗？你有甩有甩法国，有甩德国吗？没有，你绕过北约，绕过联合国，自己带领英国、澳大利亚、日本去攻打伊拉克，去侵略伊拉克，有没有？这是事实，有。所以你根本没有那么在乎美国，你没有那么在乎北约。现在要把责任推给北约，坦白说，你真的要支援，你真的要战争的话，你就把这个F-16 战机给乌克兰，你把你的，你现在有很多战，你现在有很多战车是美国的一级战车，你就放在波兰，放在立陶宛，你就把它送过去给乌克兰就好了嘛。那么一定引爆的就是你跟俄国直接作战嘛。那你又说我不要打，我今年不会打，我明年不会打，那就要乌克兰自己去打，然后你还要欧洲的国家，北约的欧洲国家帮你送武器，你自己就可以送嘛，你自己也可以送先进武器，你为什么不敢送？因为你怕，你一旦送以后俄国针对你，那如果你要欧洲人送，那俄国针对他呢？那怎么办？俄国如果针对欧洲国家，假设今天好了，假设今天是波兰送，波兰把美制的先进武器送过去，那俄罗斯直接蹦一个战术核武丢到这个波兰境内，那请问一下，那事情该怎么收拾？所以你今天你可以做嘛，你今天很有勇气，很有胆识，你今天真的是世界无敌勇，你就直接把武器就送到乌克兰去，或者是帮助乌克兰直接跟俄罗斯面对面，你就你的承诺坚若磐石嘛，你就把你美军就丢进去嘛，你也不敢，要勇敢一点，勇敢一点嘛。我们进一下广告。我们请教将军，将军怎么看呢这场战事以及后面衍生的这些问题跟效应？我认为把泽伦斯基比作丘吉尔，那就要谨慎小心了。高调吹捧时啊，就是送上火线日哦，要小心一点。所以泽伦斯基要小心，要小心一点。我认为泽伦斯基他有战略智慧。你讲这句话意义背后的含义是什么？你是不是真的要把我送上火线去陪葬？我要谨慎。因为这个仗是在我乌克兰我国家打。我已经打了10个多月，我到现在为止，我的沦陷的国土总是13万平方公里，我还没有办法是收复。我知道我要制造我有多少能力，我能够吃下多少，我能够打多久，我的持续战力还能够撑多少。现在美国已经把爱国者的飞弹给我了，爱国者飞弹美国外销到16个国家，是，这是最先进的了。换句话说，我的人力我现在已经不行了，我要靠科技力还有火力来做取代了。已经给我那么高档次的都已经进来了，是。换句话说，我美国已经评估我在这方面是蛮危急的，给我这个。目前美国在用啊，我们中华民国也有爱国者啊，是。韩国也有爱国者，日本也有爱国者，都有爱国者，最好的制程给我们了。那我们要谨慎。那俄罗斯也讲啊，如果进来，我让你摧毁，因为俄罗斯带着他的情报网。对。